入行多年，关于萧敬腾感情方面的消息呢是少之又少的。除了曾经被传跟经纪人林永惠姐弟恋之外呢，老萧基本上再无其他绯闻。而就在近日，他终于松口说了恋爱的事情，自曝单身，并且疑似透露上一次恋情已经是出道前的事情了。相当会唱歌的萧敬腾说了，做我的女朋友耳朵绝对够幸福。当然有机会我还是会唱给她听啊。如果我有女朋友。自曝单身还不够，萧敬腾还疑似无意间透露出了自己上一次恋爱的时间。我以前女朋友会来听我唱歌啊，就我在餐厅上班的时候。出道前萧敬腾就曾经在某家西餐厅驻唱，不过算一算这起码也已经有8年了。但是你说要当男女朋友，那也是要真的互相个性要有要要要。